咱爱把握当下，爱行持刹那。这个刹那，就是每时一个时间的当下，不管是千年万年呐，或者是呢啊分秒时间，迄个当下，咱拢爱好好把握，这叫做把握当下。咱啊现在听得了解呀，那就是过去的当下，听了后呢，有伫咧用心，迄个当下用心把握着，迄个刹那伫现在，搁听。那真紧就会当受用哦，原来啊，永恒的刹那便是呢，是分秒的当下，所以咱爱精进啊，不管是空间，或者是时间，一点点啊，咱都唔通去会闹事啦，其实。一瞬两间呐，定性幻。那当下这点心，那静定性幻。那起一点心，我决心呐，发心呐，我立愿呐，我学佛一定呢，佛立心嘛，发在行中，一两间。阿弥呢，就是定性，实在是呢，老失去啦，无有好好把握当下，永远呢，咱就是凡人啦，凡夫啦，还是呢，事事啊，就是顿金，永远呢，都无法度了解天地万。甚至在人间有违法的代志，咱嘛无法度了解，所以咱必定爱用心把握当下刹那间呐。就为修行者，一尽用功，拢尽把握时间，一直希望会当入灵觉的境界，所以定定打坐冥想。有一天啊。伊离开厝，去到山顶啊，真正的宁静的地方，坐落来，伊就入定啦。因为这位修行者平时无时间，通好。家头门啊，或者是修翠秋哦，啊，都规身躯呢，翠秋啦、头门啦，拢真长，为着方便，所以将个头门呢，安尼规个拢个垫起来，头壳顶。这个中间啊，有一只鸟窝呢。特别生卵了，看到一个鸟仔兽，跳伫迄个鸟仔兽面顶啊，一粒一粒的卵安尼就生落来啊。孵卵了。
慢慢的，脚啊脱壳而出啦，脚无呢，爱搁伫迄个所在夹物件转来饲囝。冥想精神起来的时候，那会感觉啊，头顶呢好亲像加一挂重量，而且呢好亲像有物件伫面顶啊叮当，探手一个摸啊，哇，有鸟啊鸟啊，有鸟啊有鸟啊壳啊。所以啊，伊唔敢叮当，屏息而坐，连喘气粗的呼吸，伊都唔敢。他就是用尽力气，这个呼吸啊，唔敢去惊动着鸟啊。所以呢，伫迄个所在坐，一天、两天、七天。一个月，两个月，这个时间呢，鸟仔慢慢爱大只，鸟母看看介意，安怎点食啊？安怎飞啊？鸟母啊，带着这群的鸟仔仔，振翅而飞啊！这位修行者呢，看到鸟仔已经离巢而去啦。天气也刚刚变起来。真正的微弱的身体，三个月啊，亲像入冬眠同款啊，所以走路呢，真正的浮啊，消失在秋冬交界呢，这种的气候呢，这片的土地啊，一段时间这么这安详，天地人物，这个动物啊，跟人是这么这相合啊，人呢是这么这有爱心嘛，走去惊动着动物，这种情感宁静的境界是偌尼水呀！我一直感觉这个故事呢，真正不管是都是金正是奇事，因为呢，这念心这么正定啊，充分的爱，一份的天地人物合一啊，这呢就是最好的时刻，把握当下。即是任何一个当下，拢正是其时。只要咱的心，咱一瞬两间，拢总是呀，咱本起来呢，依佛当定，真如本性，只是咱六道轮回啊，模糊掉啦。什么时阵才会当通克服心呢？
今正是其时，现在正是时阵啊！吼，咱每一天的时间，每一个时刻，都是咱会当得到法的时，当下即时，所以咱一定要好好把握着。拄则讲迄个啊，遐尼精进的修行者，可惜伊无断掉佛，也那无遐尼精进啊，他也是会当通转换入性啊。其实，伊只是打坐伫迄个冥想，伊所求的境界就是安尼念定。虽然啊，心真沉着，虽然呢，也是真微细的爱心，可惜无听到佛法啦。所以求空寂涅槃，所以每一个时间拢是真价值的时间。每一个当下，无不都是充满了妙法。时间、空间、人物、境界，每一个当下拢是啊。